收看健康好简单，你是不是也有落发的问题呢？你不要觉得严重的掉发只是这个老年人的专利哦，现在越来越多的年轻人在很年轻的时候就有掉发的问题哦，哈，你是不是觉得发际线越来越高了呢？哈，经常用各种方法来遮遮掩掩，那为什么会有严重掉发的问题呢？我们今天就要来请教一下专家。根据了解呢，你知道吗？全台湾居然有700万人哈，为落发所苦，等于呢就是占了总人口的1/3哈。那占了1/3这么大宗的人口，为什么？是因为台湾的气候吗？好，是因为我们的饮食关系吗？还是因为我们的遗传的关系呢？哈，就来请教一下专家。请问一下廖医师，是你自己本身应该不会有这个问题吧？我自己本身当然也是要落发、啊，不落发就不正常啊。一天大概掉几根头发是正常的？其实我们要这样说哈，落发有不正常跟正常嘛哈。那有时候真的新陈代谢的时候，它是必须要有正常的落发周期。那这个落发在每天，如果说你给它算是在100根以内，这都算正常的落发。100根其实很多哎，不多。其实我们说3000烦恼丝，我们的烦恼丝恐怕不止3000，所以100根其实是不多。而且哈，很多朋友他会来看门诊的时候，他当然有一些就是表征，那有一些人是没有表征的，也就是说从外观上看不出来有什么样特别的这个头发变少啊，或是秃一块没有。可是有很多人在洗头的时候，他会觉得他家水管最近堵塞的特别厉害，对，然后他就来了，那他就来，我都要叫他们先做一件事情，就是先把这个头发拿出来算，然后算对，算也是一个，算也是一个，但是呢，你要仔细检视一下这个头发的发根，就是说我们头发一根头发这样掉下来的时候，你如果仔细看它发根的话，它如果正常要代谢的，它其实是底下是有一个这个我们叫毛囊的一个单位的地方，还看得到吗？看到，已经这么脏了，全部堵在水管那边。那不然你还有一个地方可以看，就是枕头巾。枕头巾，枕头巾用白色的，你也很容易看出落发。那就拿起来看一看，看看有没有什么不正常的地方，或者说，你看一看，你发现根本就没有白白的那个端。是。那如果没有白白的那个端，常常这个头发是因为你洗头的时候摩擦力过大断裂的。那不过其实检查枕头巾这件事情有点危险，知道为什么吗？一检查的时候发现。有属于别人的头发，没有属于别人头发没有关系哈，属于不是头部的头发那就比较尴尬。来，看到异常落发到底是有哪几种哈？对，那我们如果真的来讲到异常落发哦，可能就是大家比较常见的雄性秃，然后再来是圆形秃，还有一般的落发。那我刚刚提到的这是一般的落发，这是普遍常见的，就是我们每天都会发生的事情哈。那可是雄性秃，看到这个字眼，大家都会想到男生。好，我们来看一下画面，这就雄性秃。对，哎呦，那这个已经是地中海非常的深了。对，这个雄性秃呢，有的这个我们后面会再讲哈，但是这里哈跟大家讲一点，就是说。你有雄性秃一定是男生才有吗？其实不尽然，女生也有雄性秃。那因为雄性秃它是一个遗传基因的体质，像这个画面哈，它秃的还蛮下面的。对，秃的蛮下面的。它这算地中海对不对？延伸的地中海，扩大版的地中海。那接下来呢，就是圆形秃。那圆形秃的部分，可能就是大家都说的、知道的，叫做鬼剃头。比如说，我今天头皮上有一颗圆圆的，这一颗的区域掉发，这个叫圆形秃。那圆形秃也可能就是整个变得很大片，变到我们的这个整个头发全部都掉光。都掉光的时候，那时候就叫鬼剃头。哇。对，所以这个圆形秃在画面当中看到，对，第一个其实蛮典型，第一个是很典型的圆形秃，然后到最下面鬼剃头哈，那不见得第一个一定会变到最后一个，那第一个通常是变到最后一个，不如把它剃光光吧，为什么还要留旁边的两撮呢？那其实到最后一个的时候应该把它剃光光，对，那。这样子的一个情形怎么来的？最重要的常见还是压力，压力造成一个我们的身体的一个失调，然后造成这样的一个情形。所以我们刚刚就讲到这雄性秃，我刚刚特别提醒女生也会有哈。那它主要就是雄性荷尔蒙的作用，然后作用在我们的毛囊哈，然后造成我们的毛发逐渐变细。
然后逐渐变细之后呢，这个毛发也容易脱落，所以在外观的表征上呢，我们可以看到这个发际线往后退，就是发际线变成这个，人家说我们的这个印堂 很像清朝的时候，我们要把头发先剃一些，所以清朝男人是特别知道怎么样遮掩他有雄性秃这问题的，所以他们做得很好哈。那接下来呢，有的人是头发变细，那女生很多这种型，特别是在你看女生哈，如果有雄性秃，特别是在这一块，她不会全部掉光，可是她的头发就是变少，对。那另外呢，可能有一个特征就是出油比较多，那但是主要的特征是这两点，是，对。所以雄性秃大部分都遗传吗？女生也会雄性秃？它是一个雄性遗传，但是女生因为有女性荷尔蒙的作用，所以她不会像男生表现得这么样的明显。那如果说今天开始怀疑自己是不是掉发有异常，或是掉发变多，我会建议大家做一个简单的测试，就是像我这样，可吴医师她梳这么漂亮，我抓我自己好了，就是这样用力拽一抓，拽七下，拽七下，拽七下，哇塞！是拔头发，我头发好坚韧哦，都拉不出来哎。你看这是正常的，所以我就说你再拉七下以内，出现的这个头发不能超过三根。对，那如果说你拉七下，你可以发现它有十根，你不要以为一下一根是正常的，拉七下有十根，你的掉发大概就真的比较多，就比较多。对，可是你拉下来的这个头发，像我说的，我们还是会要回过头来把这根头发细细的看一遍。第一个，那个毛囊头有没有？如果有的话，这个毛发可能是正好要代谢的，是因为其实我们头发都会有一个休止期，然后一个进行期，一个生长期，所以休止期的头发其实占了相当大的一个多数，然后再来就是一个退行期，退行期的就是说它今天生长了，它准备要休息的这个退行期，它就会拉得下来，那就会有一个白头。那如果说我们看我们这个拉下来的头发完全没有白头，就是一根就断在那里，那最常见女生是染烫造成，不只是遗传，然后不只是这个女生关于这个更年期的问题，其实很多年龄层下降了哈，她泡吧有开始慢慢在掉，尤其是中间开始慢慢掉。好，她就听上一辈上一梯的那个老兵就讲说，你去买一罐高粱酒回来擦啦。他去买58度纯的，哇塞，去买一个头都烧起来了。对，他整个早上擦，晚上擦，然后擦完之后把帽子戴起来。可是有个两个月之后，他拿下来头发更稀疏。退行期的就是说它今天生长了，它准备要休息的这个退行期，它就会拉得下来，那就会有一个白头。那如果说我们看我们这个拉下来的头发完全没有白头，就是一根就断在那里，那最常见女生是染烫造成，不只是遗传，然后不只是这个女生关于这个更年期的问题，其实很多年龄层下降了哈。日前就有个新闻，其实还蛮轰动的哈，一个年轻人，一个学生，因为他这个很年轻就秃头了哈，那他为秃头所苦，于是他就看到有没有电视上有广告，很大的一个这个健发中心，他就去买了。为什么一个学生会有这么多钱？他花了46万哎，有哎，他去买健发的产品。好，我跟你说，是我一个好朋友，我要出卖他。他是一个好朋友。的时候，高中的时候，我一个同学男生，然后他跟我讲的，因为刚好今天要录这一集，我问他说，哎，你以前好像我记得你有花钱去某一个很知名的，是的那个健发中心。然后他那时候他跟我讲他念五专，然后呢五专时间就比较空闲一点嘛，然后呢他那时候觉得他自己好像会有一个掉头发的这种征兆，然后他爸爸也是有那种秃头，就他的学生哦，就他还是进那个所谓的很知名的店里面去缴了一笔会费，他先缴了一笔会费，很大一笔哦，然后呢每一次去就要几百块。是因为他是学生，他跟我讲说，我每个月啊都很期待去那边一次，虽然他很贵，可是他们有一个方式，就是他们的女生很温柔，然后呢会一直鼓励你，对，会跟你讲说，其实你头发每一次都有变多这样子，然后就会鼓励，还会催眠你，然后他说那些正妹啊给他按摩头的时候，他就觉得好舒服这样子，然后我就说那到底有没有效？因为你要会费，然后学生又要缴又是每个月去，每个月都要缴几百块，其实对学生来讲是一笔很大的负担，可是他就陷入那个温柔乡里面，可是最后就是没有效。他花了多少钱？他那时候跟我讲说，他第一笔会费就缴了10万呢，然后那时候还要骗妈妈说他要去补习。那他怎么样去赚那个钱呢？他是学生，没有，第一就去补习啊，就。
他就家里面讲说他去补习，哦，去跟他爸妈骗就对了，就补习，对啊，然后没有去补习啊，然后去按摩头皮啊，然后每次去就比较简单，几百块几百块的消费，可是后来可能已经经济能力没办法了，所以还只好不去了。可是他觉得他给他的回忆就是他觉得很开心，他说可能是因为开心，然后他觉得好像觉得头发好像没有掉这样。看来我们，所以你要听过什么其他特别的那种治疗头皮的方法？不是，因为以前我们有用一种那种滚轮式，你知道吗？把整个毛孔哈，把它打开来滚轮，可是呢，常那个滚轮那个针刺是不那个不太干净的，因为有时候在美容中心，你发现有些美容中心他会告诉你说，哎，我这边可以帮你做这样的一个把毛孔毛囊打开来的动作，让你头发可以长出来。好，然后这个滚轮呢，他可能上一个人用了，可能他下一个人用没有消毒干净，对，然后造成他的整个毛囊整个是发炎发脓的，甚至整个是那个有没有出汁的，我都有看过那个照片。所以我就觉得说，怎么会在美容，第一他在美容中心做这个，他就是不对，因为他是一个医疗行为，对，然后再来就是他还讲，他那个针那个滚轮哈，它是用什么？用金属，就是用金子的那个金子做的，所以特别的珍贵。就像以前我们在慈禧太后有没有？慈禧太后在弄脸的时候，在小脸的时候，啊，它都用玉，有没有？用翠玉的那种感觉，所以他给消费者的感觉啊，这个东西就是一个非常有价值，所以当你弄上去的时候，就是10万块。他光撸一次哦，就像那稻田一样，有没有？撸那个一次稻田，然后再回来，他就10万块钱。哇塞！可是他没有，头发都一毛也没长，就一根毛都没有长出来，好吗？它结果它长出来是什么？全部是流汤流脓。天哪！那听说还有一种很奇怪治疗方法，是跟阿兵哥有关的。哎，是什么？哎，你怎么知道？当兵的人请注意了，好吗？因为其实钢盔大家都知道要戴起来是蛮久的哈。啊，最近我们家那个不是我们家啦，我们那个明道哈也是一样，现在当一队啊。我差点讲出我们家，好像跟你很熟的感觉。哎，对，好，我们好，我儿子一样，你知道吗？对，那其实他站一队，其实那个钢盔都闷了很久哈。那以前有个案例很好玩，有一个阿兵哥很天兵哦，金门是不是出高粱酒？好啊，他们军人买是比较便宜。好，他想说啊，我每天戴钢盔站卫兵啊，热得要死啊。可是听说啊，他有开始慢慢在掉，尤其是中间开始慢慢掉。好，他就听上一梯的那个老兵就讲说，你去买一罐高粱酒回来擦啦。哦，他去买58度纯的哦，哇塞，去买一个，头都烧起来了。对，他整个早上擦，晚上擦哈，然后擦完之后把帽子戴起来。可是我讲两个月之后，他拿下来头发更稀疏，对。问题出在不行嘛，完全不行，因为问题是出在哪里？他的帽子的里面那块海绵是完全没有清洗的，还有那块布没有清洗，所以他擦完之后又把它盖起来，而且那是很强烈的酒精，反而让毛囊整个都要光光，而且酒精根本不能长发，不能，它是一个刺激啦，他们会误以为说用这种酒精啦，或者是生姜类的东西来刺激毛囊，让它就是刺激它这个根本的底部的生长这样子，可是问题是它又戴的那个帽子，然后那个浓度又太高，然后呢又造成一种湿热的环境，有时候像他说没长，有的时候还会什么，甚至除了没长之后还掉光，那还有什么会长霉菌，还会有湿疹啊，对，这种东西。好，雄性秃到底雄性秃要怎么治疗？它有药救吗？雄性秃有药救啊，有的治疗啊，最好的一个治疗方式就是使用柔配嘛。那柔配早期是用来治疗这个前列腺肥大、生物腺肥大的一个药。那后来无意间被发现说治疗的人怎么头发越来越茂密？哎，对，那所以就开发了这个用途啦。那效果我觉得是非常好，可是呢，要你第一个条件哦，不能是地中海。因为你到地中海的情况的时候，你的这个毛囊很多都死光了。那既然死光的毛囊，你没有办法变出头发了。所以不能是地中海。那你开始觉得发际线在往后退，就要开始吃了，就要开始吃。那或是头发感觉开始在变细，就要开始吃。那吃一吃以后，逐渐这个毛发毛囊呢，会重新再变得比较健康，然后毛发会变粗起来。那假设你的头发已经掉了，我们就来观察一个指标哈，看这个药要吃多久。假设你的头发已经掉了，没有了，可是毛囊还在，那你从吃到这个感觉到毛囊里面有头发，这样子大概要3个月。那3个月之后呢，你继续吃，
到毛囊开始长出头发大概就要6个月，嗯，所以那你接下来要毛发正常长出1公分，然后长出来看起来是粗的正常的，至少要吃1年，所以这个药其实是必须要长久的吃，对。那很多人会问我说，那我对最重要的性功能问题，有人为了这个是不是他离婚了？他就是到底我要顾上面的头？没有没有没有，有曾经有一个社会案例，他因为儿子7岁的时候有一个圆形秃，就是一个前鼻子。哦，你给人家什么压力？哎，你答对了，哎，要是你真是神准啊，因为我就是给他压力太大，因为那时候我还是要讲到我的忧郁症的问题，因为妈妈的忧郁症会给孩子的压力，就他你知道吗？那时候我就啊，孩子乖啊，怎么一个秃那么大一个前臂的？接下来要毛发正常长出1公分，然后长出来看起来是粗的正常的，至少要吃1年。所以这个药其实是必须要长久的吃。对，那很多人会问我说，那我对最重要的性功能问题，有人为了这个是不是他离婚了？他就是到底我要顾上面的头？没有没有没有，有曾经有一个社会案例，他因为没有他这个先生他是秃头，先不讲，他真的是秃，他真的也是去吃了柔佩，可是呢他没有性生活，因为坦白讲就是有9×6，在国内有研究，他有九成六会造成性功能障碍，9×6没那么高。有这么高，真的没那么高。有这么高，因为是今年的国外的研究报告，9×6会有一个性功能的障碍。这个性功能障碍哈，在我临床的观察，多半都是刚开始心理的压力占了一半，因为实际药物就知道可能会有这个副作用。我案子还没讲完嘛，要让我案子讲完嘛，还没结案呢，对不对？知道吗？然后他就你知道，然后那个老婆他也知道说，哎，他。你知道他嫁给他的时候他被骗了，为什么？因为他老公他戴的是发片，因为他第一不嫁秃子，你知道吗？他就他人家说十个秃子九个驸马，对不对？所以他想说，哎，可是我不要嫁给秃子，他结果结婚就嫁给秃子，好，嫁给秃子，因为他在结婚新婚夜当天他拿掉发片了，啊，我老公是秃子。好，接下来他就跟他老公讲，没关系，我们去治疗吧。他吃了柔佩，才新婚呢，3个月都没有办法做房事，因为他就是觉得他老公不举。结果他后来第四个月的时候他就离婚了。他因为他也跟他妥协说，我要跟你离婚，因为我觉得我没有性生活，你没有办法给我幸福。所以他到后来去追溯，去问他的医师，他说，哎，为什么我吃了这个药我会没有办法性功能，有性功能障碍。那所以那个时候我们在国内就有做一个大篇幅的一个报道，就说，哎，就发现到，哎，国内在服用这时候有9×6会有一些性功能的障碍。那不见得说每一个人，但当然是向量想，有一些是心理的状态会居多，对，所以数据应该不会那么多吧。我记得我以前看过，可能这个国内做的一个调查，国内男性是不是对特别这个部分特别的在意，以至于有一点点的瑕疵都把它归因在里面，否则国外的调查应该是低于5%啊，对，那所以是不多的。如果真的是这样的话，我觉得我们中医还是可以帮忙，对嘛？因为很多是在这种，他如果吃柔佩，他也可以吃中医。我们先讲头发柔佩，所以其实柔佩有很多种吃法。你可以这样子每天照他的访单这样子吃，吃一年以后，然后你可以改成2天吃一次，或是一次吃半颗。可是他会说，例如说他本来有性功能障碍，因为吃了柔佩，然后头发也长出一点了，那他把柔佩停掉之后，他会不会立刻又掉发？他不会立刻掉发，但是就会不大长。但是所以我们不鼓励说你全部把它停掉，可是你毕竟还是得让你的性功能恢复。假设真的性功能可以恢复吗？如果他吃柔佩就有掉发，就恢复。像我们那个临床的 case 是，他是没有性功能这个方面的问题，吃了柔佩没有这个性方面的问题，但是呢。他就是会跟我们讲说，阿朵东一直在那里，也不会再长多，也不会再长长这样子。那我说也不错啊，至少没有恶化。有的人可见他这个秃头的一个，所以呢，他就会来找我们中医这个部分来调身体啦。那所以我们会按照这个辨证，比如说雄性秃这一方面，所以是你是调雄性秃还是调不举？他没有不举的问题，他是雄。我刚刚有，你要专心一点。我们现在讲
头发不想不我们现在是讲头发，那他就是觉得说，哎，头发这个部分呢，他没有真正的就是让他觉得，哎，茂密起来，只是长在那个头。我是跟他讲说啊，前面当然会有药物的一个刺激之外，你当然要配合生活作息，然后呢配合你的体质。那所以那时候一把脉起来就觉得哇，那个肝火很旺，那有时候血压也相对的比较高一点，甚至于熬夜这方面，就是我们属于那种肝郁气滞的体质。那甚至也就嘛，肾气比较亏虚一点。那其实他才40左右而已，这个部分我们就会让他比较安神一点，能够睡得好一点，你才有时间长头发啊！不然你一天到晚在外面奔波，你根本没有时间长头发这个部分。那甚至于那。他我是说，哎，那你有没有这一方面的问题？就是说，哎，比较阳痿啊，这个专业名词，他会告诉你吗？他会，因为对医生来讲，医生会，他是说这个部分他还好，这样。我本来是以为说，哎，他是因为他看中医，他这个部分还好，哎，那所以像这一类的病人，我是觉得说，如果能够配合在中医的这个调整的一个方法，然后再配合一点就穴道上的一个针灸，这个部分也会让他这个，他本来哈楼配他可能在长的时候就会一公分一直 KK 在那里，然后就会掉一公分，就这样。长不长，那中医吃下去有一些补肾的药材，跟他安神，他会慢慢在长得比较高一点，比较长，好像我秧插秧。OK， 我有问题耶。那如果照这样讲的话，到底是西医的头发长，就是我服用西药长的头发比较快、比较牢，因为有时候长头发哈，不是长出来就好，要牢哎，地基要抓得稳哎，因为要很容易它是一抓地力要好，哎，抓地力要好，还是说中医的？抓定力比较好，长得比较长。这个没有一个定论，主要是这个毛囊，看你用什么样的方法让这个毛囊不要萎缩啦。那西医这部分是确实有疗效，因为有很多的切片研究证实。那但是吴医师刚刚提到的中医的部分，我相信它是有辅助的效果啦。那如果不喜欢用柔配的人，其实也有别的方法啦。现在有很多新的植发方式哈，就是不是像以前植发是你必须要把一块头皮拿起来，然后这个拿起来那块头皮才开始分享。小的发珠把它塞进去。对啊，所以前一阵子不是有人就因为这样死掉。可是现在有这种植发的这个机器，植发机器一次就是拿掉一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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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的小小的毛囊，再把它放回去。可是这个前提都是你的这个雄性秃不能太严重的。如果已经是像这个许信良前主席这种，我看你也植发可能，我看戴发片那个是一个不错的方式，反而更方便。对，可是有的太大没办法造法，就变成要整个戴个半头假发。没错。好，那我们看完了雄性秃，就来看看圆形秃哈。那圆形秃的部分。造成圆形秃的主要原因有哪一些哈？包括第一点，压力过大哈，刚刚几位专家有提到，这可能是主要的原因哈。再来是内分泌失调、自律神经失调，或者头皮受到了感染，以及睡眠不正常。如果就是综合来讲的话，最主要原因可能就是压力是第一点哈。儿子7岁的时候有一个圆形秃，就是一个前臂这么大。哦，你给人家什么压力？哎，你答对了，哎，表示你真是神准啊！因为我就是给他压力太大，因为那时候我还是要。讲到我的忧郁症的问题，因为妈妈的忧郁症会给孩子的压力，就他你知道吗？那时候我就啊，孩子乖啊，啊，怎么一个秃那么大一个前臂的状态？对，我就知道啊，他压力太大了。是我们常常看到这个减肥的病人，减肥的病人他在短时间减肥用药物或者用什么样的情形，导致于他的内分泌可能乱掉了，然后他就开始掉头发。那我曾经碰过一个案例哦，他的这个掉头发是刚刚我们讲的那个宇宙秃，可是你真的掉到宇宙秃，那事情麻烦就大了。因为宇宙秃之后呢，如果一直都没有好起来，也治疗没有什么很大反应的时候，它等于是毛囊都死掉了，所以你接下来要长头发非常非常困难。就算我们给它做了很长时间的冷冻治疗哦，或是头皮打针，它也是很稀疏的长出几根不符合它年纪的灰头发出来。对，因为女生对，那所以。像现在大家很流行减肥，有没有？对，还是要很健康的这样子去减肥。所以以里那边应该很多这样的案例。有，我们这边很多案例。减肥里面哈，用什么方法减肥？就叫单一食物减肥法。比如说早期不是苹果、香蕉，现在流行到木耳、蒟蒻这一种单一食物的。因为其实在50年前，我们很多学者就发现，只要是你体内的蛋白质大量的流失、缺乏的情况之下，你一定跟落发是有相关性的。所以你看哦，如果你只是吃木，一天都吃木耳。一天都吃苹果，一天都吃香蕉，你根本蛋白质是完全不够的。再来呢，就是再还有一个就是说，如果你没有吃到适量的油脂，你几乎没有办法吸收脂溶性的维生素。那脂溶性维生素里面有个维生素 A。它是如果你不够的话，跟毛发跟皮肤的一个部分是有相关性的，所以我们很怕那一种
急速减重，然后还有一种就是说，他比如说他这三天他要禁食。嗯，他有的那种两三天，然后他只有喝一点蔬果汁，好，然后停了，比如停了三天进食，然后又恢复了，然后又一直常常频率性的在进食的这种人，那他确实他的落发的一个情况就会比较多，所以减肥真的要注意，要注意，你也不能急速的减肥，是大概在几个礼拜的一个表征，就是你可能一个礼拜瘦个5公斤，结果你头发也掉了一半，对，就是一下子瘦太多了，而且他都没有按照那种健康体重，其实健康体重在瘦大概就是一个礼拜大概0.5到1公斤，我们大概一个月像那个瑞玲跟吴医师，因为这一阵子你们两个都瘦的还算多，可是都瘦得很健康，我们有均衡，因为你们有均衡嘛，我们有按照那个0.5到1公斤，对，该吃慢慢的瘦，蛋白有吃，对，没有单一，我们只是减少食物的量，对，但是并没有减少食物的种类，因为以前我有用过那种蔬菜减肥法，蔬菜汤减法，就是把所有的蔬菜什么都不吃哦，连油也没有，你把所有的蔬菜什么大芹菜、那个高丽菜啊，然后胡萝卜全部装进去，你就三餐喝着，我跟你讲。不用一个礼拜，它掉发，你洗发那个一抓，掉也快。OK， 好，所以要均衡健康还是很重要。好，那我们再来看到一般性的落发哈，一般性的落发是不是跟自己的一些清洁习惯有关？然后跟我们经常去做染发、烫发很有关系。而且现在染发、烫发不只是女生会这样做，很多男生也是染烫啊，然后用很多的那种。例如说是蓬蓬水啦，然后什么发雕啊，泡泡染啊，对，我有个阿姨啊，她已经大概40-50岁，然后她常常去美容院，那她一个很切身这几年发生的事情就是，她以前去的时候，她都会自己买染膏，然后到美容院去，然后请那个美容院小姐帮她染，她说那个秀好，因为大概染一次大概300-400块左右。可是呢，因为他的染剂、他的染膏都是买那种很便宜大批发的这一种，然后到那边去，他可能为了省钱，他也没有做一些可能头皮隔离啊这些动作，他就直接小姐就给他染了。就后来染了大概5-6年之后呢，他们家没有所谓的一个掉发的一个基因或怎么样，可是他开始从中间女生哦，他开始从中间开始头发变很疏稀疏这样子，然后呢，他发现怎么样护发或怎么样都来不及，后来。他的先生就跟他讲说，不要紧啊，白头发嘛是做碎耶，那你就不要再染，因为其实很多染剂对一些我们女生的膀胱癌这个部分，其实也有一些研究报道是有相关的，所以后来他就整个停掉，半年后哦，他头发就慢慢长回来，可是虽然说是白色的，是，可是很健康很亮丽的一个白色的那个头发。有人说艺人是这个。这个落发的高危险群，为什么？说界面活性剂你大量停留在一个地方的时候，会造成那个地方局部的皮肤敏感。然后第二个呢，清洁用品你没有把它打泡，它很难去带走跟旁边的那些脏的东西结合，然后把它带走。所以你一团弄上去，其实头发是就跟洗脸一样啊。很多染剂对一些我们女生的膀胱癌这个部分，其实也有一些研究报道是有相关的，所以后来他就整个停掉，半年后哦，他头发就慢慢长回来，可是虽然说是白色的，是，可是是很至少健康很亮丽的一个白色的那个头发。有人说艺人是这个这个落发的高危险群，为什么？我们在座的应该也算半个吧，对不对？没有，有一些特殊的艺人，我要先讲说，比如说经常演武侠戴头套的，就是第一点，是，因为他的头都闷在里面。像谁你知道吗？楚留香。对了，他头套拿下来之后，戏不戏啊？对，他不是因为年纪大，他根本就不用把头套戴拿下来，直接戴着头套可以睡觉。然后其实他真的是头发。所以后来大家知道说，哦，原来他平常都是戴那个假发，其实也蛮惊讶的。对，那我也知道，就是最近有一个也是蛮就是刚结婚没多久的，对，他也是之前有戴头套在演戏的，对，然后他也是这边开始在做一个圆这个雄性秃了，已经开始慢慢在落发的部分，对，那还有就是说为什么艺人常会掉头发，就是因为我们在喷发胶，你有发现我们喷太多了，对，其实有时候上发胶好像我不晓得大家有没有这种感觉，就是有时候说话是觉得那个发胶好像在喷杀虫剂这样，有没有？好像不要因为要定型啊，对，要定型，但是。大家自己不要在家里上发胶，你知道为什么？因为舒化师上发胶是有 PEPBO 有美感
因为它只是上在我们的外面头发上，而不是上在头皮上。因为有一些青少年，为什么现在掉发很容易？因为现在外面市面上很多超市在那个便利商店都有卖小罐的发胶哦，那 get to be 有没有那种什么，就是什么，对，那种东西很小一罐哈，因为我儿子在用，坦白讲哈，然后他们就是不会用，他只把它抹上去之后，然后把它擦一擦，擦在哪里？他不是擦头发上，他往里面头皮擦上去，不是，他是发雕，发雕，他们是从里面这样抓，他们以为是这样抓上去，结果全部都抹在头皮上，对，真的使用方法错误，让毛囊整个都盖住。我儿子有一次就是对，你知道小时候他都不会在乎这些头发长得长啊什么的，可是到了青春期就开始会对着镜子啊弄了半天。有一次跟我讲说：“妈咪，我这边头发是不是少了一些？我看一下。”我说：“你是把那个发蜡还是什么东西抹到那上面？”他说：“发蜡不是抹在上面，说不能抹在头皮上了，真的会。”他虽然很健康啊，但我他还蛮爱惜他的头发，就发现这个情况是。那还有一种是那种掉发，是那种产后的掉发。一方面是没睡好，因为现在其实妈妈很辛苦了，又要讲究要自己喂奶，然后呢还要放在旁边，坐月子的时候就要放在旁边，连晚上都没办法好好睡。那这种情况之下呢，最有吃了。妈妈婆婆都这个按就是这个月子做得很好，甚至在做月子中心花很多钱的，可是呢娃娃都要什么母婴同事，晚上根本就没睡好，累坏了，累坏了。所以这个部分你会发现，哎，产后的病人也掉发的多。但是你的这个平常的洗发习惯要改变，对，要到底哈是一瓶洗发精全家一起用，还是每个人要用自己的？其实哈这个要看发质哦。有的人说我是不是应该要看头皮，我的头皮是不是有的油的还是干的，的确有的人的头皮比较油，所以你要用那种就是清洁型的洗发精。有的人头皮的确是比较干，那你要用滋润型洗发精。可是这个油跟干用下去呢，大部分的时候头皮是全身最油的地方，所以头皮不可能不出油。所以就算你是属于洗完会干的这个头皮，大概没有过十分钟，洗完没过十分钟油脂就分泌出来了。问题是这个油顺着我们的头发流下来的量，哦，所以如果是今天是油性头皮的人，你会发现他的头发很快就油起来了。对，那如果是干性头皮的人，他洗完头这个头发不要说是没有油，很毛躁，对，很毛躁。所以我们选洗发精选不一样，主要是为了我们的头发哈。然后另外就是说，洗发洗脸的东西其实它一样都是界面活性剂了哈。那你一样是界面活性剂，理论上这东西洗完干净了，你就要把它冲掉，否则容易造成。那我请教一个问题，就是有些人讲说我洗发精是不要直接倒在头皮上面，我应该先搓了泡泡之后再洗，到底哪一个是正确的？要先搓泡。这个有两点原因，一个就是说界面活性剂你大量停留在一个地方的时候，会造成那个地方局部的皮肤敏感。然后第二个呢，清洁用品你没有把它打泡，它很难去带走跟旁边的那些脏的东西结合，然后把它带走。所以你一团弄上去，其实头发是洗不干净的，就跟洗脸一样啊，因为洗脸那个皂要这样，要泡泡，然后再冲上去，不然你一整个弄上去，或者是我们擦粉底也是这样。对，所以我们想要脸怎么用，我们头皮就怎么用，在洗的部分哦。但是当然这不含卸妆啦，我头发不用卸妆哈。那但是就是说，如果今天我洗脸。但是要深度清洁，要洗头的时候要想想看，我洗脸是不是赶快把这个洗面乳打泡，然后洗一洗以后，我会不会在边洗想说边美白，给它按30分钟？一定不会嘛，一定3分钟把它冲掉嘛，头皮也是这样子。OK， 好，那有一种洗发精在市面上叫做什么强健发根的洗发精，这种东西是有效的吗？其实那时候在卫生署其实有在争议这一件事情。那其实就是说，你所谓强健发根，它的成分里面是什么？那就是说，在卫生署会觉得说它会有一点广告效益比较夸大一点点啦。对，那重点是在于说它的毛囊本身它是好还是不好？那它如果不好，你再怎么样还是一样啊，地基没扎稳，它还是会掉下来嘛。对，但是我还是要强调，有时候在洗头发，因为刚刚廖医师跟吴医师都有讲过一点，在洗头发的部分，就是说我们洗头发其实是要再把头皮洗干净啊。那有些人头发，因为也有临床上有案例，就是也像我们一样留长头发，好。可是他掉发很严重，他每天有洗头哦，他洗得很干净哦，他觉得他洗得很干净，可是他只是每天把头发洗得干净，他忘了洗头皮，对，他每天头发洗得香香，甩过来，哇，飘逸香。
香得不得了，那个太香是不是有问题？太香到隔天都香到不行，那个有问题。那自己会觉得不喜欢吧？可能敏感性会比较重。其实现在很多强调那种天然的啊，它那个味道是天然，不是合成的。然后就是说你洗头发，其实有些人不喜欢干涩，因为有些人洗完就会觉得啊，我头发有点像那种感觉干涩。其实我可以建议大家一点，就是说你也不要用护发乳，因为护发乳其实就是有些护发精或双效合一，那里面是有加一个细鳞的东西，因为细鳞其实是一个工业用的产品。好，那它其实会把我们的毛鳞片整个缩起来，那这个东西会一直你在每一次洗的时候，它就加上去，然后反而会造成你头皮上的伤害。好，那要怎么洗呢？头发洗干净之后，就是最单纯、最原始的最好。啊，也香味不要太重。那你就是把它洗干净之后，用一些护发油擦干净之后，市面上有些护发油，你把它弄一点一滴小黄豆样，擦在手上搓热之后抹一下，其实这样就好了。对，但是也不要抹在头皮上，记得哦，头皮一定要保持干净，是你的头发就不会觉得啊涩涩的。嗯，尽量任何的用品，整发用品或者洗发用品都不要直接跟头皮接触太久。对，好，你吃也很重要，吃些什么可以补充我们头发的营养？第一个刚刚讲到就是蛋白质的部分很重要，所以如果东西容易掉发的，你第一个要评估它是不是所谓营养不均衡。现在已经很多那种不是营养不良了，不均衡，比如说你们吃到蛋啊、牛奶这些比较是优质的蛋白质。再来第二点跟中医比较有关的是气血的部分。其实很多女生她可能在一些比较特殊状况下她贫血，那贫血的话其实它容易产生一个气血不足，可能真的容易掉发的一个状况，就是那个产后的，那是一个整体的产后的。那她可能这个时候就要从一些比较动物性的，比如说猪肉啦，甚至一点牛肉去来补血，或是有些素食患者，我觉得要特别提醒哦，因为其实如果我们体内缺了一个赖氨酸的部分啊，它其实也容易掉发。那这些人赖氨酸缺乏是哪一个族群？就是他吃素，但是他素食里面他没有吃到豆类的东西，比如说他可能都吃到一些淀粉啊。素食里面不就主要是豆类吗？没有没有，很多素食他在夹的东西的时候，他其实比如说他就吃到一些地瓜啦、芋头啦，淀粉类的或是淀粉的，那他的蛋白质，比如说他的豆类不够，比如说他可能吃一点点的豆腐，甚至于他吃的是加工的淀粉，比如豆包这一种的，那他确实他就比较容易，真的对，他就比较蛋白质是不够的，他优质蛋白质不够。很多人吃这个保健品。那也有人说这个保健品鱼肝油吃太多也会掉发嘛。其实刚刚讲到就是说为什么想到前面就是减重人不是那个维生素 A 缺乏也是容易掉发，可是呢维生素 A 它是一个很妙的角色，它吃太多它也会容易有一些毛发掉发的一个状况。那保健食品里面它的鱼肝油里面它的成分它是维生素 A 的，那为什么它会做成保健食品？势必它的浓度一定是比较高的，所以这个要提醒，就是说有些人比如说他为了给小孩子顾眼睛，然后顾皮肤，然后结果就头发就吃太多了，因为它的剂量是太多太浓的，那导致它可能维生素 A 过多跟毛发掉落是有相关的。是，那多少才叫多？通常一般来讲的话，他会建议就是一天一颗或到两颗。可是有些人他到国外去买的，他那个剂量非常的高，高剂量的来路不明的这种。就是我们大概看多少 mini gram 嘛。对对对，通常一般的话，我们一般都500到1000以内的啦。对，那如果说他可能一天如果你吃了两颗到三颗，他可能都2000-3000以上的。是。然后可能他也有吃其他维生素 A 的，那他可能确实跟毛发掉落有关，不只是说看他的一般的减肥问题，还有他补充的保健食品。有些人说坚果。果类对健发也有帮助哦。有一种病就是脂漏性皮肤炎的，脂漏性皮肤炎的呢，我们在卫教单张里面确实要避开所谓的油炸物哦。对，油炸物的部分，对，它会一直复发，而且它会不只是掉头发，还有眉毛啊这边都会有掉落毛的一个状况，这样子。一般的话，我们一般都500到1000以内的啦。对，那如果说他可能一天，如果你吃了两颗到三颗，他可能都2000-3000以上的。是。然后可能他也有吃其他维生素 A 的，那他可能确实跟毛发掉落有关，不只是说看他的一般的减肥问题，还有他补充的保健食品。有些人说坚果类对健发也有帮助哦。其实很多常常讲在讨论那个黑芝麻啦，黑芝麻还有南瓜籽啊，对，南瓜籽的部分哈，那。
我个人觉得要适量，为什么呢？因为其实刚刚油脂讲到，哦，你油脂过多，皮脂分泌过旺的话，其实跟这个所谓的头皮的一个健康有关系嘛。头皮不健康，当然容易掉发。啊你知道吗？黑芝麻、南瓜子、坚果全部都是油，它虽然是好油，可是你吃过多，你皮脂的那个油脂分泌就会过旺。所以一般来讲，如果你真的要黑芝麻的话，我们通常就是一汤匙，一汤匙左右，像那种小汤匙的，我们再喝汤一汤匙。或是你要吃坚果、南瓜子的话，它也是。那综合类的坚果一汤匙就好了。可是我插播请问一下哈，我想这是很多观众朋友的问题，就是我真的吃了这个古传秘方说它有这个效果，可是在科学的学理上它是哪一个油脂？它其实是维生素，它其实脂溶性的维生素 E 的部分，好，脂溶性维生素 E 的部分。再来就是说坚果里面它有蛋白质。哦，就是它坚果里面也有蛋白质，对，所以它的理论上是着重在这两块。原来，再来就是它有一些微量的矿物质，有没有？像我们一些锌啊、铁啊，刚刚讲的如果缺铁的话，所以它是有学理。可是呢，我通常我会建议就是说，你不能一直每天都吃这种黑色的，它是露水。那我们应该赶快叫奥巴马。这个还没讲完，因为这种入肾的一些食材来讲，它基本上比较不容易吸收。在中医的理论里面，所以你的脾胃功能要好。然后再来就是你对于这种东西它的吸收能力如果比较差，像我个人对这个黑芝麻它是吸收不好的，还好的是不是？我吸收不好，中医观点觉得我只要吸收，我只要用黑芝麻吃，单就是把它现磨过，然后没有加牛奶吃，我就会很容易长痘痘，也就是它是会促进我们这个油脂皮脂会分泌很旺盛的。很明显，我中午吃那个我芝麻加花生的那个凉面，凉面的那个酱料，我就可以下午的时候就可以当场看到。所以你的问题是花生，对，不是芝麻加花生，我觉得芝麻酱，芝麻酱。因为有一次我参加一个那个，那有一个来宾，他是一个厨师，他就很好意的说：“我跟你讲，我这个是白芝麻，你呢？”一整个酱吃下去都没有事情，我就很气，拿回去我知道芝麻对我们的头发好嘛，对我们的皮肤也好，那个就是所以一天就一汤匙，一汤匙。可是我就把那一汤匙放在，如果你要细算就是八克。对，吐司面包，因为我跟你讲啊，这马上就中了，所以我就是要加上一个比较我们说的比较润的东西，比如说豆浆、牛奶，像这一类的，你就放在有一个平衡这个部分。那甚至有些人会问我们说黑豆。对，我刚刚推荐黑豆浆有没有效？黑豆，我就觉得它跟那个黑芝麻一样，它也是会有一些燥哦，所以你要呢用适量，要在水里面，所以就用这种像黑豆浆，所以或者是我把它泡水，泡水之后它来喝它的浆，就比较直接做黑豆粉，那太燥。所以吴医师也是会认为说这些东西应该是它的营养的观点哈，来造成我们的头发比较健康。不一定，因为你会发现很多人很多食物它可能会在这个部分都有一些 omega 什么 three 啊。这些东西包括鱼，可是它就没有像黑豆或者黑芝麻，因为我们的病人有的时候他是什么完全吃素的，所以他就很会吃这个东西，然后吃跟你讲说，我说哎，那我跟你开点药，然后你可以配合这样子做一点药膳来吃，量的问题，对，量的问题。但是然后吃下去以后，他的发质他会觉得，因为他很重视，所以他觉得哎，吃了这些东西，我们刚刚说黑色黑芝麻、黑豆这些，他的发质比较不会分叉，是，所以他是有这样子。那所以他会比较黑亮吗？吃黑芝麻真的会比较黑亮吗？他感觉。比较黑亮，这个病人说的。那但是我自己，因为我是觉得我每次吃了会长痘子的，所以我大概都会跟那个奶类、豆浆啊、牛奶放在一起。好，还是有体质的关系。好，体质的关系。那最后要请教一下怡琳，请问一下哪些食物要避免？如果你容易掉发的话，但是我提醒哈，有一种病就是脂漏性皮肤炎的。脂漏性皮肤炎的呢，我们在胃教单张里面确实要避开所谓的油炸物。对，油炸物的部分，对，它会一直复发，而且它会不只是掉头发，还有眉毛啊这边都会有掉落毛的一个状况，这样子。那还有就是说刚刚提到的维生素 A 过量的，那有一些人他在补充一些比如说比较单一的保健食品的这种特别要小心，好，单一的保健，就比如补充太单一的维生素 A 或单一的维生素都过量了，对不对？这一种的可能真的要特别小心。OK， 好，那我讲了那么多呢，最后要请吴医师来告诉我们有一些这个按摩的 pebble 哈，可以防止落发，对不对？那请吴医师简单的告诉我们哪些穴道，好不好？那你知道头皮呢？虽然是那个，我头发是要长到头皮上的，所以这个部分就好像我们那个种田啊，那个插秧啊，上面这个好的田地很重要，所以你要对它做这个头皮上清洁之外，你要适当的给它按摩。是的。比如说我们呢，
这个通常你会发现说，这个人怎么，这个假人怎么上面那么多条线？因为这表示他的经络不一样。比如说像这个耳朵旁边，耳朵旁边，哎，三焦经啊，然后呢，中间这一条呢是我们的什么？哎，督脉啊，后面，那前面是我们的任脉，对不对？那旁边呢这边还有什么？就下面有一个胆经，那甚至于呢，后面有我们的膀胱经。比如说我们感冒的时候，就说，哎呀，你那个膀胱经啊，或者是这样，所以这个按都可以按，是不是？都可以按，所以我们通常都会重点性的会要通过这些穴道。哦，比如说，那用什么按？手按就可以。用手按也可以，那或者是我们用梳子可以吗？梳子来按，那梳子那当然就是要钝一点的，不要太尖锐的。那用笔的后面呢？笔后面可以这个呢？那你干脆用手，用手指头比较舒服。用指腹，哦，用指腹比较不会。为什么要用指腹？一方面是按的时候，你可以感受到头皮的一个感觉，比如说太绷紧了，我们刚刚提到有很多吊法是因为压力，所以当你呢觉得头皮好像那个哇，好像这个假人头这样都没有，你看这个假人头，哇塞，都不会逃摸嘛，就长很长，对不对？可是它你按它的时候，觉得头皮好像石头一样都不会动，这个是压力型的，你就可能要在什么我们的两个耳朵的中间，然后呢从这个鼻子有没有这样过来，跟它的交叉这里这样子是。跟这里交叉有一个叫百会穴的地方，那我们如果在秃头的那个地方啊，按多按一些有没有效？对，所以有帮忙，尤其是像有些秃头的地方，它会特别的软，那这个时候你会发现，哎，它这个有点水肿的那个，尤其是在这个耳朵附近，那这个时候你就要特别给它什么按摩，因为耳朵上面也有很多的穴道，包括我们的角孙啊、啊翳风啊这些，你如果搞不清楚这些穴道，没关系，从耳朵这旁边这样子，就从耳后开始，对，打圆圈整个头开始按，打圆圈这样按下来，两个耳朵，然后或者是从我们的这个来，坐好哈，从我们的这个头这个地方呢，中间开始按，中间这样按，美人尖这边吗？这样按下来，这个 model 其实长得蛮漂亮的，对。然后呢，按到我们的这个头顶这个地方，百会穴。然后呢，再往后面这样子按下来，好，按到这个部分后面 ，OK， 好的，对，好。那这个后面呢，你会发现呢，它是有什么穴道的？中间呢这一条就是我们刚刚提到的，就是那个督脉的地方。那它有一个中，我们一般说，哎，这个府啊，这个有一个中府穴在这里。那旁边呢有一个就是这个这两条一个穴道，也是在这旁边这个经络的这个边边，等于是它喊的所在。然后那这个地方呢，在按的时候你要稍微给它，刚好是在头发际跟这个经的中间，你按的时候可以稍微这样给它。按一下，很舒服，哎，很舒服。按的时候可以连耳朵这边就一起按，是。然后你要感受，所以刚刚说你不要用那个这个，因为这个不会有必要，对。所以你感受这个好紧的地方，因为这个也会造成这个血循，是。因为我们中医讲说百脉，百脉所有的脉，所有的阳气都要上头，是。对，不然你就发现不是这里圆凸，就是旁边圆凸，甚至于凸在这里。是，好，我们今天讲了这么多呢，关于头发保健的问题呢，如果你有落发问题，其实也不要太紧张，找出你的原因，然后对症下药哈。那今天非常谢谢四位专家，也谢谢观众朋友今天收看，我们下次再见喽，拜拜。谢谢。